我们来示范一下哈。工具一，用粉丝团名称查 FB 的竞争者的广告。这个工具你是免费的哈，你只要在这个地方打入粉丝团的名称，比如说我们这边打 Beauty，就会出来非常多的粉丝团啊，会有比较知名的开始排。我们举例用这个 Huda Beauty，你选进去之后，就可以让它现在正在跑的广告一目了然。之后你就可以去分析他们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表达，打什么样的产品，价格如何。像这个网站就是将近有800万个按赞的，是我们非常好的一个学习对象。所以不只是竞争对手，跟这些伟大的厉害的公司去学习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好，那它的这个广告就排站这个地方让你查了哈，用粉丝团的名称去查。第二个工具是用关键字，在这个地方呢，我示范的是用这个维他命，选择在美国的 FB 广告，当然台湾也可以查了，世界各国都可以用。那这边输入一些条件之后，就会让它跑出来现在正在跑的，好，你可以限定在某一段时间这些在 FB 的广告，而且这 FB 的广告它的广告效果，它的目标顾客族群有多少人的转贴，那有多少人按赞，那这些的互动率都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是工具二，好，那还有其他的这个维他命的产品都跑出来了，可以让你去了解市场的环境、竞争对手如何。这个时候你再考虑你的产品放上去有没有办法销售。如果你的产品价格又贵，诉求又没有比别人好，图片又做得不够漂亮，那你就要回去好好努力了。再来，我们示范工具七，如何快速的做出 FB 的贴文跟封面，利用这个免费的图库跟模板。好，我们看这个工具，它有中文化的，左边你看它可以做 FB 贴文、做海报、菜单、传单、影片、封面都可以。我们示范做个咖啡厅做广告哈，在这个地方你只要在它的范本当中打出咖啡这两个字，就会跑出来好多的这个 FB 的这个的模板啊，再选一个你喜欢的，那直接呢把这边的，因为它示范都是英文啊，你直接把它改成中文啊，那这个图库呢都是免费让你使用的，改成中文之后再下载就做好这样这个广告了啊，所以几分钟之内就可以完成。我们在示范工具时，找出 FB 的受众、行为类别跟人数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想要卖蛋糕或甜点，你在这个工具当中打“蛋糕”这两个字，它就跑出来 FB 后台有这一些行为偏好的人，啊，加发蛋糕、卷蛋糕、恶魔蛋糕、杯子蛋糕，各有多少的这个受众？那你再把这个配一配之后，你大概选出200万到300万啊，根据你的这个经营的目标啊，适当的跑这个受众的这个族群，好，你不用浪费很多时间在后台慢慢的找。啊，这个地方可以让你用来开会讨论。好，那这些有非常多的可以让你选择。这就是我给你的这个重要的工具，期待你报名我们的课程，在系统上我们可以随时交流讨论。